好，观众朋友们好。 请问发说，对。王曼玉和钱天一呢，是在去年青巡回赛里面，青年巡回赛香港举办的，是获得女双的，他俩配合是女双的冠军。哇，漂亮！ 钱天一和王曼玉是老搭档，对，17年世界青少年锦标赛他们俩得女双亚军。嗯，钱天一以前介绍不多，但是这个女将还是很有实力的。她在2014年全国少年乒乓球锦标赛呢，一举拿下女子团体单打双料冠军。对。 而且他晋级了国家二队以后，有一个外号特别可爱，叫"钱奥运"，哎，是吗？啊，这个年纪他应该还没有参加过奥运会啊，但是没有，就是因为他这个眼睛可能是因为他自己念念不忘这个参加奥运会，所以他呢外号先出来了，钱奥运。对，他就照现在的这个发展，零一年这么年轻，今年才18岁，就以后也一定是会在。 奥运会上获得非常良好的成绩。对，他11岁的时候就参加全省少儿乒乓球赛，那是一路过关斩将，拿下了单打的冠军进了决赛。太厉害了，11岁。对，11岁的时候。我们现在场上的4名队员都是国家队的。是。而且是林高远和王曼玉呢，是国家队的明星球员，对，一线球星。 9-7，这两个人的配合还是稍占优势。嗯，这个比分啊没有拉得太大，还可以。对。
前天一的这个女娲，林高原呢接着接着以后，结果这个杨朔又补了一本，对，还是一个女娲。其实这两年差不多，先进攻那一方还是比较有优势，都补南方，进攻质量高。对。看一下这轮发球能不能扳回两分。 消息的调整，双方已经来已经回来，再开始。虽然这球没打上吧，但是杨朔的这个方向我是觉得是比较好的，因为如果让林高远和王曼玉先上手的话，他们这边。 很难过，因为整体他们两个的实力都会稍微薄弱一点，所以想要赢球就得用一些这种非常规的打法，比较偏靠搏杀这种。其实就是一个技巧。对，你面对更强大的对手，那就应该是100%的力气。对，因为正常常规来打的话，他们两个基本上没有优势。杨朔不错呀，3-3，把比分追平。现在是林高远、王曼玉的粉丝在大喊。 林高远、王曼玉，加油！ 稳住！哇，真不错！是的。杨朔前天一这球是确实打得好。是的。面对对方这么强猛的这个进攻呢，他们都给防回去了。对。漂亮！能跟这么强大的对手在多回合当中呢挺住，也确实了不起。是的。
而且刚才杨秀的这个接球特别有特点哈，嗯，正所谓的短球又反手球，对。对，就运气球，不是这个是一个机会球，机会球，但是打丢了。对，漂亮！哦，他这个反手真的好有特点。哎，所以这个双打比赛也有个好处啊。你单打的时候，如果这么大角度的重手类，你用反手站站到那儿，对，用反手，因为你的那个反手空当太大了。但是你这有个队友的话，你就可以非常毫不犹豫的对去接这个球，漂亮。啊，我就想说林高远，你只要给他任何一个进攻的机会，啊，这边都会放过的。对，确实。而且林高远在单打比赛里，他的那个速度快是他一个最大的优势，就他自己一个节奏。所以这里边也可以稍稍看出来，到林高远那儿的时候，整个比赛的球的节奏有个加速。对。我这边的杨硕和陈天一也开始喊起来了。有这样强大的对手，想得一分都不容易。漂亮，啊，这篮球太漂亮了，是的。中国乒乓球队确实太强大了，对。杨硕这个反手给对方压力多大呀？是的。林高远都顶不住了，对。我这时候也会发现，他们这边只能加大质量，嗯，因为相持起来，他们还有这几个人，所以杨硕发挥的非常好，对。哦，这个实在没办法啊！你看双方反应的这个手感啊，嗯，连续出现那种擦网球。现在是8-8平，对。对，走。这发球直接得分。王曼玉也是想用防守，一定防能留过来，但是球呢太转太低了。对，他是想要一个比较好的质量，因为。杨硕现在打的是非常凶猛啊，这一板不好接。对，哇，连续两个。这样，杨硕跟陈天一，嗯，再坚持一分就能扳下一局。现在已经拿到第二局的局点了。是的。哎呀，这个第二局，嗯，终于拿下了。是的，这样前两局呢，双方都以11-8各拿一局。这场双打应该是最好看的。哎，是的，嗯，因为他们的这个队友之间也有一定的配合度，而且他们还是属于呢，每一个人都有自己单项的优势。嗯，这样的话，然后缺点也不是很明显，这样回合会很多。但是呢，相对于杨硕跟钱天一，他们还得用第二局的这种方式，就比较偏向于搏杀的这种打法，就是压住对手，对，加强进攻的质量。这一局杨硕发挥的非常好，这给对方的压力不小。对，因为只要你让林高远或者王曼玉有一个反攻的机会，嗯，他们就很难再争取这个主动的优势了。是。
好，现在我们回到比赛第三局的比赛开始了。现在的状态也是非常好，因为运动员要自己不断的兴奋，才能确保他一直在这个激烈的这个比赛状态里。这林高远的进攻实在是很难防守呀，他的主要是对他速度快，对。漂亮。杨硕一板绝杀得分，对。现在还是杨硕和钱天一领先一分，对。好，钱天一发球。貌似是一个机会呀、啊。对，过于追求质量，嗯、是吧？林高远打得太狠了。对。那我也相信啊，作为这种老牌的球员，我觉得他们很快会调整的。哦，漂亮！哎，你真的会觉得林高远接球，他真的好轻易的一个动作，球就是一个很高质量的，就是一个反击。我觉得这都是平时练习的结果。是。哇，漂亮！漂亮！直接拉一个擦边球，没发球。哎，好样的杨硕。对，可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嗯，很有可能扳下这一局。扳下这一局，要是杨硕和钱天一把林高远和王曼玉扳倒的话，这也是一个小冷门。是的，但是不容易。嗯，有了对面的作战经验丰富，心态调整也特别快。是，我想观众可能希望看到这样子的结果。是的。或者我们也很想看一下，在这种比分落后的情况下，我们的林高远和王曼玉他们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进行翻盘？嗯，我们喜欢看到这种很激烈的这种，最好是，哎，一人一盘。这个优秀运动员在遇到困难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调整？对。好，比赛继续。我看这一局很有希望呀，钱天一和杨硕，一上来的这个气势就特别好。嗯，而且再加上，其实也看得出他的这种气势也给林高远造成了一定压力。刚才林高远的失误，其实反手的这个失误也会受到这个压力反应。你、嗯、看，他有一点过于追求质量了。然后这样就出现进攻的连续失误。对，林高远的失误就明显多起来了。对，是一着急。毕竟这个对手还是，哇！我会觉得现在场上水平咱们先放一边，反正气势上，杨硕和钱天一是绝对的一个特别大的优势，压倒性的这种。是压倒性的优势，嗯，9-3应该是没有问题了，这局。你看看会不会出现奇迹？哎，对。而现在毕竟是林高远和王曼玉，对，现在两个人已经开始得分了，嗯，4-9。
是一轮发球连追两分，现在双方的比分差距已经缩小到了四分，现在是9-5。嗯。10-5啊，杨硕和钱天一就拿到了本局比赛的一个局点。嗯，这第三局啊，前面两局是1-1平，这样子的话，钱天一和杨硕就是2-1领先了。这局也不这么容易啊，是10-6，不也不是那么笃定。嗯。11-6，对，这个球落地，杨硕和钱天一能稍微轻松一点，终于扳下一局。对，但是心情也一点都不敢放松，毕竟对面，看一看对面，林高远和王曼玉，下一局的形势应该是更严峻了。是的。短暂调整，其实照我现在个人来说，我还是会比较担心的是杨硕和钱天一。是，虽然他们2-1领先，但是这个，就我现在也不敢那么说，他们两个确实是占有优势。对，我的预感就是这一局，林高远和王曼玉会用一个反扑，对，非常好的反扑，而且是蛮大的差距。嗯，这是我个人一个心理上的感觉，因为他们两个会觉得，一时大意了吧，我怎么会丢了一局吧？所以这一局他们会特别强势的进攻。你看，一开局，已经拿到2分了。毕竟钱天一和杨硕也不是吃素的，对，国家队的队员，这个应该是他们会有办法。有一定的对抗性，又扳回到2-2了。林高远要求暂停。我看来上一局的这个他们丢了这一分，对他还是有一定压力。对，钱天一和杨硕呢现在的气势起来了。对，因为我们按照说正常的单打来看，就把队员拆开单打的话，应该是林高远和王曼玉这边就胜算更大一些。嗯，所以现在把那个比分打成了，他们两个林高远和王曼玉的组合反而落后的话，对，应该现在也是有一点着急。对对对，又或者说对于这些球员来说，他们比较想要的就是自己没有败绩，
就是在这种拳击赛里边，但这也是一个很难能达成的一个目标。哎，4-2，对，因为主要第一。在第一场的时候还觉得林高远这个反手啊怎么接怎么有，但是好像在第二局开始杨素就开始已经是发威了，对，然后林高远就开始出现失误，正手反手都有，这样来回几分的话那就11分就够了，对，林高远的速度还是快，太快了，发球直接得分，双方4-4。这是运气球。这个，像前天一接林高远的进攻，就是难度还是对前天一来说是压力大的，对。6-6，是的。因为我们要注意啊，双方是谁处理谁的接球。如果是你看现在前天一接林高远的球呢，林高远就会我降低一下质量，我不用那么高质量，我只要稳定性就可以了。因为但是你看现在王曼玉就得追求质量，因为是杨硕男孩子接他的球，对。这本太可惜了，我觉得前天一有点轻率了，所以一般说混双比赛里面，女子的策略轻易的去都是盯着女孩打，他们的失误会相对比男士要多很多。你接的是林高远的回球，这两次是的，就是林高远的技术得分是。因为你看他这种球员啊，他不光进攻是威胁，他就随便一个摆都是威胁，因为质量真的很高。哇！哎呀，8-1，哦，就是连续就三分。也是，像前天一接林高远，他自己心里也会比较打怵，这个差距还是有一点。从六平以后。对，就是林高远、王曼玉他连续得分，啊，对，连得4分呢。哦，这觉得太高了，这是一个小面上看到的书，漂亮，好，这个落点太好了，是，就是让林高远就挨都没挨着球，对，而且这两个球很重要，不管他们就杨硕跟田天一这局的输赢，下一局都不会让林高远和王曼玉打得那么开，你刚才大比分领先，你被人家追了，对，你就会紧张，就会影响一点发挥，你不然你让确实够，对你让他们两个放开了打，这边还是很难接，是。所以刚才这两个球特别的重要，就是让你赢的都不那么顺。啊，差一点，过于追求质量了。是，就这样，
11-8，林高远和王曼玉又扳回了一局。嗯，我们待会儿开决胜局，是吧？好，双方已经回到了场上，现在打到了决胜局，2-2平。看得出啊，其实王曼玉跟林高远和他们第一局获胜回来的状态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对，现在发现哦，原来对手还是很厉害的。杨素陈晨一先得一分。好，1-1。漂亮，漂亮！陈天一这一盘打得好爆呀，是的，而且落点也好。嗯，我看得出，这边王曼玉已经在斜线这边等着了。嗯。哎，他是会拉直线了，对，而且那么发力，我们在这边通过这个麦克风都可以听得到前天一发力的声音。嗯，已经是决胜局，一开局就争夺的非常激烈，1-5。哇，这只能说是林高远啊，他这个接球上的这个处理质量真的是很高。嗯，就刚才陈天一那个接发球处理的就很好了，但是面对林高远的话，还是大部分的。不管什么球都是人家进攻的机会，对，有就是有一种碰壁的感觉，对。好的，这杨素这一本已经很爆了，那么就是你接回来呢，我们前天一在这儿等着呢，对。好样的，前天一，是的。哎呀，好机会呀、啊！杨硕这么好的机会，这一局也是真的不容易。1-2、3-4，是的，就是比分一直是在平。
点漂亮啊，这个落点是真的好啊。王丹玉拉的这个拉了一个大空档，哎，而且好像啊，这局已经拉出两个这个空档了，就是都是嗯，是，我这个是。斗智斗勇，可能经过前四局这个比赛的观察呢，王曼玉已经发现了这是一个空档。对，对，双方真的是比分焦灼啊，没有超出两分的，都是领先一分，马上就被追平。对，就等于是每一轮发球，大家都是赢一个输一个。嗯、对。林高远这一球救得好呀！是的，从球台的那边跑过来，拉了一个大角度。对。下一次啊，那边有林高远拉一个大斜线，这边也要做一个大直线，照样林高远还是防不住。嗯。到底哪对选手能拿下这个决胜局，现在还真看不出来。是的。等得很好，这个杨素还是为了求保险等了一下，但是这个球过于求保险了，就拉出界了。对，叫了一个暂停。嗯。其实打到决胜局，比分这么焦灼来看的话，杨硕跟陈天一已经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水平的一个发挥。嗯，我比较相类似于这种就是搏杀的这种状态，就是质量啊，因为会发现他们两个要面对的问题就是说，不断的最大能力往上的去提高自己的质量。但是还好他们的命中率也没有降低很多，嗯，不然你就会发现大量的主动失误。对，所以现在呢就给这种林高远和王曼玉的这个压力，他们两个也不轻松，虽然领先了一分。好，暂停回来。漂亮，这杨硕接的是接发球处理的还不错，嗯，而陈天一这边还是差了一点点，也可能是因为第四局其实就陈天一就连输三分，那个六平以后，挺可惜的。好的。接上一个八比七，现在想抢这一分，但是他们两个不要着急，还得照之前的那种打法，就不要想着赢。哇，是的，这个太可惜了。是的，这两个每次都是这在这个最关键的时候呢，陈天一就沉不住气。对，这种主动的失误太可惜了。啊，这样的话，林高远和王曼玉呢，也还算
还算轻松吧。嗯，因为后面那几个球还能取得后面这几个对连续四分，对，这样他们就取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嗯，我们稍事休息一下。